如果音乐如同一条奔涌的长河，那么张杰一定是河流深处一块坚毅的巨石，不见锋芒，却沉稳内敛，历经隽永音符层层洗刷后终成大器。因为爱就是爱，不只是你一点动静在不言中，是感应，是认定，是心跳的共鸣，一眼就认得爱是不解释。因为爱就是爱。拜拜啊，上海见。喂。2004年，选秀市场还未像之后一样大红大紫，各大电视台仍然处于尝试的阶段。这一年，21岁的张杰走进首届《我行我秀》海选现场，彼时彼刻，没有任何人看好这个朴素的四川男生，但在他开口的那一瞬间，全场鸦雀无声。The winner is...张杰。那一届我行我秀，张杰成为了最后的总冠军。初次上舞台应该说是一个紧张到想要吐的感觉吧，然后就觉得喉咙被封住了，所以呢我觉得慢慢开始适应，去接触很多的人，后面见到更多的人，更多的观众，是因为可能大家慢慢的喜欢我，给我表达出他们对我的音乐和声音的欣赏之后，我可能会慢慢的开始放松起来。当时拿到冠军，我有种无助的感觉，也有一点无奈，因为我当时觉得我不太适合于娱乐圈，那个时候作为大学生的我不敢进入，一直不想签约，对未来我也没有想过我拿了冠军我就可以当一个明星了。其实我不是很想当明星，但是也是因为家里的人吧，他们觉得说你那么喜欢唱歌，有这么样一个机会给你出一张专辑，你为什么不去做呢？而且你拿了冠军不签约的话，你这样让大家辛苦这几个月的这样的一个选秀就白辛苦了，所以最后还是决定就签了。2005年，张杰推出首张专辑《第一章》，并凭借成名曲《北斗星的爱》获得全球华语歌曲排行榜最受欢迎新人奖、TVB 全球华语歌曲金曲榜、最佳男新人金奖等多个奖项，成为华语乐坛颇具潜力的新人之一。当时第一张专辑叫《第一章》，名字我是自己取的，也有一些含义嘛，就是拿了第一的张杰，或者这是我的第一章。但是我在录歌的时候就其实没有那么自信，因为我觉得被束缚的感觉，我很奇怪，就是没有台下的人跟我交流，我就会变得有点禁锢，所以那个时候的歌其实不是很自然放松。爱在不恰当时候，心和温度一起下。我应该从3、4岁吧，那个时候我喜欢听我爷爷的那个录音机，所以从录音机里面听到了一些流行歌的一些磁带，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就喜欢唱歌，也在那个录音机里面去录音，算很早就接触音乐吧，所以对未来我也希望自己能够唱很久的歌手。张杰的音乐道路注定颇多磨难，2006年第二张专辑《再爱我一回》发行之后，
并未赢得太多反响。之后不久，由于经纪公司人事变动，张杰还未升空的演唱事业迅速坠落。你若真想飞，我也能了解。在一个公司高层的变动，所以唱歌的机会慢慢变少。然后我也到现在了，我其实很明白娱乐圈里面就会变成了一个，如果变动高层的话，其实以前的歌手就可能很难被重视。但是我也很喜欢唱歌，所以我没有唱歌的机会的时候就会很难受。所以那时候我就好像有一段时间还是挺压抑的，但是我还是想唱的，就是在家里面买了一个调音台，根本就是没有那么专业，那时候都是用的语聊的话筒来录的。所以我就有讲过说我唱过最差的话筒，包括在外面，那个时候在外面做歌友会，我现在觉得哇，我竟然还可以在一个语聊话筒面前把我的专辑的歌用伴奏放起来，然后自己唱完，这个没有一点实力是不敢这样做的。现在我觉得但那时候也练就了我的一些唱功吧，一直在各个学校里面去唱，那很多同学反应都很好，我也很喜欢每次跟同学这样的交流，就在家里自己在唱歌录音啊什么的，还可以发到那个我的歌迷网站上面，让歌迷知道我还在唱。再爱我一回，就算错也不后悔，让爱情留下余味。从2005年开始，选秀引发全民风潮，各式各样的选秀节目层出不穷。2007年，事业陷入低谷的张杰做出了一个大胆的决定，再次参加选秀节目。于是在首届快乐男声的舞台上，人们再次见到了已经不再青涩的张杰，一时间各种质疑声层出不穷。待定，你的决定是待定。顶着巨大压力前行的张杰最终止步四强，当宣布比赛结果时，全场几乎成了泪海，但是张杰却坚强着没有哭。我们今天非常遗憾，在四进三的比赛当中，一个非常努力非常刻苦的选手止步全国前三甲。我在这个地方最后呢，想向自己的爸爸和妈妈说一句话。其实作为我来讲，我还挺内疚的，不知道为什么我在这两年的努力都没有让我妈妈都让我妈妈更多的担心了，然后让我爸爸呢还是那么艰苦的在工作。我现在已经24快25了，所以呢我很想用我唱歌去为家庭承担很大一份责任，我觉得我可以做到，大家相信张杰一定会做到。面对这一切，张杰全身心投入到比赛中，最终杀入全国四强。那些曾经质疑过他的人最终成为了他最忠实的支持者。从2007年，我去参加了第二个比赛，那个是个转折。对我来讲，我觉得什么都可以没有，但是不能没有唱歌的机会。所以，我参加第二个选秀的比赛，就是想抓住这个机会去给大家唱歌。然后每个直播的时候都可以唱很多歌给大家，我也没想过被淘汰，我只想就是肯定会有很多歌可以唱的，就是很单纯的那个想法吧。我觉得爱我的人他们都会看到我很多的优点，
那不爱我的人可能就可能看不到太多，或者假装看不到。其实我不太善于在这个上面去表达，我可能就选择不解释，把更多的时间花在真正应该花在的音乐上面吧。无论怎么样，音乐给我很多的自信，让我自己从里面找到了一些自己的归属感。就这样，选秀再一次从濒临破灭的梦想边缘拉回了张杰。经历三年磨砺的张杰再次出发，同年推出 EP《最美的太阳》，销量突破10万。次年在北京举办首场个人演唱会，并推出专辑《明天过后》。我觉得我在2008年的《最美的太阳》，觉得那个歌里面有更多我想真正表达和感谢的东西。虽然它旋律很简单，但是每当唱起这个歌的时候，都觉得全身充满了力量。的世界因为有你才会美，我的天空因为有你不会黑，给我快乐。在北京的第一次的演唱会，当我从那个舞台上面升起来，从我的声音开始，先是鼓打，当当当当当当，我在唱给我知，当当当就开始。我就觉得那一刻很想哭啊，就觉得好像我们做到了。我觉得我可能跟就是所有的艺人都不一样，无论是选秀还是不是选秀，我觉得都不一样，因为我好像横跨了很多很多方面，所以我吸收了很多方面，承载了，就是总感觉自己承载很多责任啊什么的。所以我现在总觉得责任感很强，一定要怎么样，一定要为大家怎么样。所以当时我第一场演唱会也是非常成功的，好像两千多个座位，2700的座位吧，坐了有三千左右的人，就是大家站到过道上啊，就是能站人的地方都有人，前面都蹲在地上，所以当时给我的感觉很好，那是也是我人生当中最难忘的演唱会之一。2009年，厚积薄发的张杰收获各项殊荣。在2009年的音乐之声颁奖礼上，张杰首次荣获最受欢迎男歌手奖项。好，谢谢我亲爱的歌迷。然后跟大家那个传说啊，传说今年我的演唱会有可能在这里。2010年，张杰推出专辑《这就是爱》，并开始将《It's Love》《这就是爱》作为一年一度个人生日演唱会品牌正式运行。同年在澳门举办的韩国 Mnet 亚洲音乐大赏上，张杰斩获亚洲之星奖。我的歌迷啊叫做星星，这个名字是我起的，因为第一首歌叫《北斗星的爱》，所以大家叫星星，然后有了北斗星空，我觉得是一个很温暖的地方。无论路上遇到很多的事情，大家都和我一起在往前，陪伴
就是最好的爱，所以我很感谢我的歌迷一路的陪伴。所以一直漂流在人海，回不去的阴霾，让我为你。我觉得第一位应该是国外的一个歌手叫 Michael Jackson， 学他们的舞，他的舞步啊，学他的唱歌啊。那时候我就开始自己的就是唱英文歌的道路。第二位呢就是张学友因为我学很多中文歌是从他那里学，还有那个哈林哥，我们三位就是很爱音乐的。那时候我是小朋友他们是老顽童的感觉，我们在台上这样来唱一首祝福，我觉得我很珍惜那个时间，我很想再重唱一次。所以我希望我接下来的为爱逆战的巡回演唱会里面，如果他们有时间的话，要希望能请到他们有这样的一个机会的合作。就如同那句话，风雨之后终见彩虹。我记得我妈妈跟我说过，她说记得感谢人。张杰，你是他会说张杰，你是一个把很多的感谢或者很多的话压在心里的人。可能别人在舞台上面，在电视上看不到张杰你的内心活动，你的喜怒哀乐。所以说，我现在特别想感谢的人，特别想感谢的人是娜娜。因为呢他给我了很多的勇气，让我去挑战，让我去改变我身上很多中规中矩的地方。可能这就是爱。2011年，张杰与谢娜成婚，在爱情修成正果的同时，也收获了幸福。这就是爱。就是这个男人，他如果对情感是负责任的，那么其实这个才是他对人生负责任的一个基础。所以那个时候我就选择公开，因为我一定要给另外一半有安全感。我也没想过公开之后自己事业是有怎么样，会滑铁卢吗还是怎么。我有想过，但是 I don't care。 我觉得一个男人应该经营的人生最好的一个事业应该就是自己的爱情。在我的音乐里面，我可以把很多的真实的情感唱到这个音乐里面去，然后他也有帮我写过歌了，云中的 Angel 啊，也是他自己词曲的歌。当然我也把誓言唱成歌，在婚礼上送给他。所以我觉得音乐是个很好的媒介，把我们拉到了一起。他第一次见我的时候，我们就是在一个 KTV 里面，然后我正在唱歌，然后他就过来，听到我唱完之后过来一把抱住我说，这个女人真的太 open。 但是唱完歌之后她就一秒变粉丝了。所以我觉得我们很好，我觉得在一起也互相的进步。从2011到2013的四年间，张杰助澜发力，连续推出四张专辑，游学美国再次深造，举办个人第十场演唱会。在这些让人羡慕的成就背后，是一颗始终热爱音乐的赤子之心。我觉得人不能一直安稳地在自己的一个状态上面去享受自己的成果，还是要更多地去探索未知的东西。所以我希望自己在美国去
算是一边休息也好，换换头脑。另外一个呢，我觉得在那个学校，每个人学校里面去学习一些音乐的一些我不知道的东西，跟那边的很单纯的爱音乐的一起的，跟他们一起交流，可以让我有更多的灵感。我就开始演唱会了，所以那场演唱会在广州做得非常好，我觉得也是给歌迷很好的一个回馈。2013年的春晚舞台，那个曾经落魄的少年站在了全国亿万观众面前，那一刻来时路上的艰辛全都烟消云散。请给我你的爱，请伸出手来传递着信赖，就在这茫茫人海，真心的爱让世界变色彩。请给我你的爱，让我们用爱改变着未来，在每个艰难时刻伸你的手。2014年，张杰再次站上了《我是歌手》的舞台，不过这一次，他有另外一个身份，歌者。我觉得我很感谢音乐，音乐让我有了自信，有了家庭，有了歌迷，有了家人的认同，有了更好的生活。不能不容在实力歌手角逐的战场上，张杰凭借着强大的歌唱的实力，以多变的曲风粉碎了一切质疑，向所有人证明了他对音乐的执着与专业。我觉得很感谢音乐，所以我要善待他。唱歌的时候我会忘记时间，因为唱歌到达一个很享受的一个状态的时候，我就想继续唱下去。但有时候唱歌也没感觉，有一段时间状态不好，就一直在听，很少唱。我现在最喜欢的那首叫做《很奇怪我爱你》，这个歌刚刚首唱，在电视上首唱。那但是呢，这个专辑也在制作当中，这是应该说这个专辑里面曝光的第一首歌，所以这次也做了那个试着尝试了一次，通过网络去正版下载《很奇怪我爱你》这首歌，然后我所知道的有很多人下载了，我相信会成为我
接下来十年甚至二十年的最经典的歌曲之一。同年八月，张杰应邀参加南京青奥会，参与演唱了青奥会主题曲《点亮未来》。而这次他不仅为自己的未来留下了浓墨重彩的一笔，还作为中国歌手的代表站在了国际赛事的舞台。现在随着张杰2014年《为爱逆战》巡回演唱会的开启，在得到了市场的认可同时，张杰这个普通的名字不仅是中国选秀史上一个不可忽视的人物，还是正在接过中国第三代歌手大旗的成熟歌者。天使未必在唱。这十年从事业上来讲的话，我觉得有很多的曲折。如果我人生的十字路口选择错误的话，或者我胆怯的话，我可能就会很快的消失。所以我除了很感谢音乐之外，我还是很感谢我自己坚定的选择。我希望未来十年我是以开巡回演唱会为主，然后音乐永远是主线，尝试拍一些东西，从 music video 还开始，自己导演也行，或者说我去开始接触电影。在心上不必太过张扬，像张超。我希望那个时候的我跟现在我对自己的看法一样，很爱我自己，身边有同样这么多喜欢我的歌迷，但最重要的是身边有这么几个非常非常了解我支持我的朋友，我觉得就足够了。我还是会一如既往的寻找唱歌的舞台，为爱逆战。回首过往，人生道路曲曲折折，张杰的音乐道路从来没有捷径，每一步的前行都是一次洗礼后的新生，最美的太阳永远在最远的前方。逐梦十年，感怀赤子之心，跨越巅峰，成就乐坛荣耀。在音乐路上，唯有热爱与坚持不可辜负。我是张杰，请继续为我倾听，和我一同见证青春与梦想的粤语路。你是深邃的夜，心点亮信念，恒心守护梦想，初衷永不变。大雨倾盆，翻天要